谢楠怀二胎后，人们一直很关注她，已经几个月的身孕还是坚持着健身，身材保持得很好，四肢纤细，看上去很轻松，甚至不怎么像一个孕妇，刷新了人们对孕妇的另一个认知。谢楠孕期经常晒出高难度的健身训练，让网友很担心，纷纷留言，楠哥你悠着点。谢楠回应网友，一切指标正常，大家才松了一口气，放下心来。谢楠已经七个多月了，近日外婆突然去世，谢楠很悲痛，发长文悼念，回忆起了生活中外婆的点点滴滴，感情真挚，心情很悲痛，引起了网友们的共鸣，太伤感了，让大家情不自禁地想起了自己的外婆。谢楠是一个很阳光的人，无论什么时候都能给人们带来欢乐，和吴京的神仙伴侣生活也让人很羡慕，大家都很喜欢他。本来二胎即将出生是一件喜事，但外婆的离世真的是一个很沉重的消息。他在微博上发文，接到电话，外婆去世，是在睡梦中离开的，走得很安详，自己有点无意识和不知所措。谢楠可能听到电话后，无疑已经被打击的懵了，无意识和不知所措让人感到无奈又很伤感，质朴的语言中透露出对外婆的无限眷恋和内心的悲痛。亲人的离世是很痛苦的事，谢楠表示想为外婆写点什么，只能回忆起一些生活中的琐事，外婆对自己的付出和疼爱真的是无法用语言表达，他的长文悼念也让网友们很伤心很难过，触动了大家的内心，网友们纷纷留言，谢楠节哀保重，愿在天堂的外婆没有病痛，一切安好。谢楠悼念去世外婆，让我也感叹，我是姥姥带大的孩子，姥姥就像我的命一样，不敢想象姥姥不在，不敢想看文章，看的时候心里一直就不好受，发文字到现在泪流满面，唯愿你的外婆一路走好，外婆一路走好，她看到谢楠过得这么幸福，应该也安心了吧，哎，还是有点难过，每个人都是外婆的心头肉。节哀顺变，谢楠已经七个多月的身孕让大家很担心，希望谢楠能节哀顺变，控制好悲伤的情绪，毕竟肚子里的宝宝也很重要。吴京也是转发了谢楠的哀悼长文，并配上很悲痛的表情，没有文字应该内心也是很悲痛的。